全亚洲顶尖华语音乐电台，大声听音乐，动感一零一。大家好，我是动感一零一台歌小绵羊张艺兴。节奏在暴走，明星拍前后，音乐闯进胸口，一零一抢尽风头。当然接下去这个一零一 Happy Morning Call 啊，也是一位乖乖的乖乖的技术偶像啊。那今天呢是你干什么像不像厉害的小绵羊？绵羊张艺兴呢特地啊来到我们这个音乐早餐节目组来拨打了一个电话给他的粉丝，这个 Happy Morning Call 呢也是非常的特别，是而且刚这通 Happy Morning Call 呢会变成张艺兴的相亲现场。对对对对 对, 对我来说能让他喊我一声妈呀，对这辈子已经到达人生巅峰了，怎么喊的呢？哎呀妈呀听吧听吧 啊, 听一下啊，秘密藏在待会儿的 Happy Morning Call、当然同样的大家也可以关注一下我们动感一零一的这个微信平台，对、啊、到时候呢马上就会推送出来。送是的，先进入到我们今天的一零一 Happy Morning Call， 来看看张艺兴的表现如何。动感一零一 Happy Morning Call。 喂你好。喂你好，请问是林彦雪吗？是的。你好，我们这边是动感一零一音乐早餐节目组。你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受你的委托哈，打给你的好闺蜜、好朋友，同时她也是张艺兴的粉丝李明杰，对不对？对。她有多喜欢张艺兴呀？她就很早吧，反正挺迷她的，然后到现在都是有手机的什么皮肤啊，什么都是她。现在张艺兴呢已经在我边上，等一下呢就期待跟她通话了。先让张艺兴跟你打一声招呼，好不好？好。哎，你好，我是张艺兴。你好。哎，你好。好，我们现在打电话给他了啊。好。喂。喂，你好，请问是李明杰啊？哎，你好。嘿、hey, ，李明杰，你好呀。哎，我是那个林月雪妈妈的好朋友。阿姨你好。你好你好。哎，他是跟你说过吧，因为我有一个蛮优秀的儿子啊，91年的，听他们说你这个今年23岁的吧？是是是，24了。哎呦，我们往小里说，23，跟我儿子蛮搭的，我儿子性格很温顺的啊，跟你应该蛮合适的，你不要欺负他啊，他很温顺的，像小绵羊一样的。哎，我儿子声音蛮好听的，叫他来跟你打一声招呼好吧，就在我边上。好吧，来来来。你好，我是张富贵。哎，富贵。你好，你好。听到，哎，声音好听吧，我说的吧。我跟你说，我儿子条件蛮好的、其实我对儿媳妇要求不是很高的呀，这个首先性格要好，对吧？我听你声音性格也是蛮好的啊。那我儿子蛮害羞的，你跟他玩的时候多带带他啊、好吧。我带他哎，贵贵，你有什么要求啦？你说不出来，老妈跟你讲一讲呀，真是。你平时喜欢干什么呀？就看一些综艺。你会做饭吗？做饭，我不会。哎呦，那有点讨厌的。这个，阿拉贵贵也不太会做饭的，阿拉贵贵只吃我做的。哎呦，那怎么办啦？真是。没事，反正做饭这种东西慢慢学，应该也会。啊，对对对对，你看性格多好。哎，还有什么问？能吃辣吗？能啊，你如果特别辣的话可能不太行，就微辣或者什么的，一般能接受。你喜欢听什么音乐啊？就慢歌吧，喜欢听慢一点的歌。三年要慢歌。张艺兴。喜欢张艺兴啊？对啊，就觉得很乖啊。你就觉得他乖了？就很有礼貌啊。贵贵，他喜欢张艺兴哎、我不是很喜欢那个，喜欢别的明星。那你喜欢张艺兴喜欢什么到什么程度啊？他有的我都有。张艺兴有的他真的样样都有，100样都有的，对吧贵贵？有啊。一有。张艺兴没有的你有吧？有。没关系，没关系，不是一定要模仿他或什么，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点。不模仿，不模仿，完全不模仿。其实这样，我是张艺兴啊，我是张艺兴啊。什么东西啊？我说我的名字叫张艺兴，不叫张富贵。那你知道他就是张艺兴吧？我知道这个张艺兴跟那个张艺兴肯定不一样。你还是不知道我是张艺兴是吧？你是不是我的粉丝啊？你不是啊，声音都不像啊。声音都不像。你是不是还不知道这是什么情况，对不对？我们先自报家门，我们这里是101 Happy Morning Call。
所以刚才跟你说话的是如假包换的张艺兴。哎，你好，你好，你好。来，我们有请张艺兴，真正的张艺兴，再跟你说两句话。是的，我是真的是张艺兴啊。然后你知道我出了新专辑，然后你喜欢新专辑哪一首歌呢？你就唱《Sheep》吗？Be careful, sheep in the neighborhood. Be careful, sheep in the neighborhood. Be careful, sheep in the neighborhood. Be careful, sheep in the. 我是张艺兴。哇！我想问一下，你有什么话想要对张艺兴说的吗？就是想说，你平时。我知道你很努力很努力，但是我觉得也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好，不要太累了，真的。哦，好啊。然后其实我是觉得如果真的有一天碰到自己心仪的对象或者是什么的话，我是作为粉丝我是支持的，就是希望他幸福。好，谢谢谢谢。我想听你唱过听你 Watch baby 听我的音乐，围绕奇葩 special day Come crazy to find the love， 人群中一眼就能看到你。好啦，祝福你。嗯嗯，好好。啊，真的好，有一个这么好的朋友。啊，也谢谢张艺兴能够亲自给粉丝打电话，给他送到这个惊喜。也谢谢你的好闺蜜，谢谢你们，祝你们友谊长存了。嗯，谢谢。谢谢你支持我的 Sheep。哎，挂了接通电话，你这个男朋友就消失了啊。哦，好啊。哎，我有个问题，就是一般你们如果做这么介绍的话，就是一个电话就可以说，就是可以把聊这么多啊？没有没有，我这个特例外。其实我刚开始的时候也觉得很懵。哦，对吧？我觉得还是眼见为实吧，就是尽量还是这个还是不能太草率。对，别太草率。哎，嗯，他还管到你以后找对象不能太草率，你看这你看这偶像真是。好啦，好负责。好啦，祝福你们，拜拜。嗯，好，拜拜，谢谢，拜拜。Bye bye。 Selling don't be careful bro